Hello，大家好，买了一个斐讯的音箱，据说音质非常好，斐讯 R1。这样的一个电源，说是17伏3安的，很大一个电源，插上电试一下。现在对比试听一下，效果究竟怎么样？用电脑音低炮和 Redmi Pay 小爱同学去对比这款斐讯的音箱。先是电脑的低音炮。让我与你握别，再轻轻抽出我的手，直到思念从此生根，华年从此停顿。热泪在心中汇成河流，热泪在心中汇成河让我与你握别，再轻轻抽出我的手，是那样万般无奈的凝视，渡口旁找不到一朵相送的花，就把祝福别在心上吧，而明日有个天涯。让我与你握别，再轻轻抽出我的手，是那样万般无奈的凝视，渡口旁找不到一朵相送的花，就把祝福别在襟上吧，而明日有个天涯。好的，听完了，低音比 Redmi Pay 强那么点，和低音炮比差很远。Redmi 当时55买的，斐讯前几天花60买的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